ChatGPT 5刚更新，1分钟重点整理。原本你要选择一大堆的模型，现在整合到只剩下主模型 GPT 5。另外 GPT 5有一个 Thinking 的模式，使用限制放在这边，大家可以截图参考。免费仔每天可以使用1次 Thinking 的功能哦。除了手动切换模式之外，它的统一模型智慧路由器会判断你的对话类型、问题的复杂度，让你只需要问问题，它就会自动帮你选你要用的模式。然后你跟它的对话字数翻倍 ，ChatGPT 5支援的上下文是40万 tokens。简单讲，如果是繁体中文的话，我用官方的转换器换算，全部的对话上下文大概可以塞44万个繁体中文字。另外 ，GPT 5的换绝率也大幅降低，更不容易出错。然后它新增了4种个性。你可以在 App 的设定打开个人化，自定 ChatGPT， 选择性格，还有分析技术、高效率、倾听跟热情可以选。我们预告 ChatGPT 之后可以阅读邮件，安排行事历。ChatGPT has found an email I didn't respond to 2 days ago. I will get on that right after this. 然后他也强调写程式的能力有提升，如果你是麻瓜，也可以透过 ChatGPT 来写程式。最后就是他还没有自我学习能力，我有史密斯跟基努里维松一口气。